小鸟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是一个西瓜软糖。猜猜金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台球巧克力。甜甜圈软糖。看红色是什么？是一个闪光火鸡糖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掺一个金色爆浆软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超软奶酪棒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眼珠糖。爆皮葡萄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吃爆浆软糖。小葡萄。